大家好呀。我10月份一直没有更新，是因为我那个手上长了很多那个红点点，很奇怪。然后现在已经快好了，但是还是有一点就是这一块它那个脱皮很严重。它严重的话就是会特别疼，然后就感觉要出血了一样，反正就很难受。之前就整个手背，就2个手背全部都长满了，就超级疼。然后我也很少做饭，然后这段时间一直有抹药膏，现在已经基本上好了，只剩下边上就是这一点点。今天来拍一个那个开箱。我前段时间真的是挺忙的，这个手机是上个礼拜一就送到了，今天是礼拜3，我过了1周多才有时间来拆开它。这个呢是我现在用的手机，然后这个壳都已经很破了，不过我真的蛮喜欢这个壳的。这个是一个以旧换新的那个盒子，就是把那个旧手机放在这个盒子里面，给他们寄回去。它现在这个字体变得好可爱呀！我传输了1个多小时吧，终于都弄好了。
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向定北侯府求亲了，素素即将是他的第3任妻子。这些金银珠宝、玛瑙翡翠，参见皇后娘娘。原来是有一样事相比。万寿山颐养天年，这朝堂上的事情，皇帝想必自有定夺。
you had such a daughter, Hui Qi, the boundless ancestors.
It's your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. It's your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. It's a great day. That's what we sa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It's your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.
恭喜郡主。虽然你贵为郡主，记得你嫁到夫家是你的大喜日子，你应该高兴。我在为难。喝过合金酒就应该去前厅陪兄弟们畅饮。走走，今日啊，不醉不归。郡主，你的夫君先被我借走了。